宝们，今天我再给你们冲泡一款藕粉啊，这个藕粉特别方便，它是免稀释的，不用凉水稀释，直接用开水就能泡开的啊。我这是新开的一罐，看里面坚果特别多，红枣了或者是巴旦木的杏仁，还有那个腰果，里面的那个藕粉都是大粒的啊。先来这些。冲好了，只要下单一桶就给一个勺加一个玻璃杯啊，里面的坚果特别多。